脂肪腔呢，其实就是顾名思义，就是把这些我们抽出来的脂肪回填到你想要填充的地方的一个器具。脂肪腔它的特色呢，其实它就是避免以往这些脂肪填充产生的一些不好的并发症。那我们以往用的这些脂肪填充的器具，通常都是叫做补脂针嘛。就是例如说，就是抽出来的脂肪就利用一根针筒或针管直接回填到你的身体上去。但是呢，因为这个其实是要仰赖医生手推的能力，那医生有的时候会推大会推小，所以脂肪的团块就会不太一定。那利用脂肪腔，它其实这个每一次扣板机它输注的那个数量其实是相当固定的，那就是可以控制这个出来脂肪颗粒的大小，那就可以填充到你想要填充的地方。就是脂肪腔它的弱点会比较精准一点，那我们想要补充的地方往往没有到非常的大，需要比较精准的去填充，那就需要靠脂肪腔这种比较细微的针头填充到你想要填充的地方。以往可以用来做脂肪移植的部分，现在都可以透过脂肪腔来完成，那它的这个结果会更加的这个优越这样子。脂肪腔就我刚刚讲的，它的优势呢其实就是它定量输出，然后它的弱点比较精准，存活率也是稍微高一点这样子。那用在胸部上呢，它的效果就是因为胸部它需要的脂肪量其实是相对大的，在打这么大的过程当中呢，其实很容易把这个一大坨的脂肪都聚集在同一块，那就会产生我们之前常常讲的一些并发症，要么就是囊肿，要么就是这个硬化，然后钙化，然后产生一些肿块等等的，那这些都是比较不好的并发症。那利用脂肪腔把它打得平均，打得分散，也可以有效的去降低这些并发症。